中共正步步逼近，北约谋划新战略，布林肯发表重磅声明。供应链最糟糕情况即将结束，业内人士发出警告。震惊，六周内儿童新冠病例激增超100万。广州与纽约地铁对比照走红，引爆两国网民论战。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10月20日，欢迎收看本期的望维读报，我是 Cherry。北大西洋公约组织秘书长斯托滕伯格在接受《金融时报》专访时表示，中共正向我们步步逼近，北约新战略的重要一环将会是如何对抗北京的军事野心。而与此同时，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也发表了重磅声明，称不会要求伙伴国在中美之间选边站队，也不谋求获得阻止中共的机会。北大西洋公约组织秘书长斯托滕伯格说，表示中共的威胁正在步步逼近，中共的崛起已经影响了北约的安全。他表示，目前处处可见中共试图扩张的足迹，中共正在如非洲、北极网络上施加影响力，中共也在南海胁迫邻国，并欺负澳大利亚、加拿大、立陶宛、挪威等行为不符合他们要求的国家。斯托滕伯格还指出，北京对国家的关键基础建设进行了大量投资，他们也拥有并建造了越来越多可达到所有北约盟国的远程武器。同时，斯托滕伯格也对在明年举行的马德里北约峰会表示期待，届时北约新战略可以彻底解决该如何应对中共的挑战。他预计，中共将成为新战略构想中的重要一环。随着中共不断展示的军事野心，美国也将重心放在了印太地区，而所有北约盟国也都在加大军事的投资。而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当地时间19日发表了对针对中美关系的一项重要声明。声明指出，美国不会要求伙伴国在中美之间选边站队，也不谋求获得阻止北京的机会。他强调，拜登政府并不寻求向各国施压，以决定是与美国还是中国做生意，也不打算遏制后者。布林肯进一步表示，美国确实寻求的是在世界各地开展业务时坚持最高标准。他强调，与中国的贸易和投资对所有国家都很重要，通常是有益的。不过他也表示，就中国而言，私营企业与国家之间没有区别，因此各国在投资该国之前应采取预防措施。值得关注的是，美国常务副国务卿舍曼近日在华盛顿演讲时则明确了美国的对华立场。他称，美方将在必要时与中方竞争，在符合美及全球利益的情况下与中方合作，并将在必要时挑战中共。舍曼在演讲中表示，我们将在我们应该竞争的地方与北京进行激烈竞争，在符合我们利益的地方与北京合作，在必要时在北京损害我们的利益、破坏我们的伙伴和盟友的利益或威胁基于规则的国际秩序时，我们将挑战北京。受到全球供应链的冲击，零售商、制造商和经济学家警告，今年假期商品可能会出现短缺、折扣减少等问题。不过摩根大通认为，供应链最糟糕的情况可能会在近几个月内结束，但同时业内人士也警告，商家的恐慌性订货也可能导致供应危机变得更糟。摩根大通执行长杰米·戴蒙上周在财报电话会议上表示，明年这个时候供应链困境将成为遥远的记忆。分析师也表示，我们已经目睹全球供应链最糟糕的情况，预计到2022年上半年供应链困境有望缓解。花旗分析师 Christian Weatherby 上周表示，美国和亚洲港口的堵塞情形已明显趋缓，预计港口的流动性和交易量将持续增加。此外，全球物流问题尚未解决，各地厂商仍加紧脚步进货，有业内人士对此警告称，零售商及制造商的恐慌性订货恐使供应危机变得更糟。据报道，今年各地供应链都受到大规模中断的影响，从货柜短缺、洪水事件，再到新冠疫情等，都导致多个港口关闭。另一方面，随着经济自疫情高峰期逐步解封，全球需求也正在飙升，使得供需失衡越来越严重。近期，中国限电及欧洲的能源危机则成为扰
乱航运业的最新危机。供应链技术公司 Quincus 执行长 Jonathan Silver 近日接受采访时也对此表示了担忧。他表示，零售商及制造商因供应链问题过度订购，实际上只会导致更加糟糕的事情发生。 Silver 也认为，此时的零售商过度囤货可能导致更大的产能紧缩，导致所谓的长边效应，也就是从零售商需求层面的微小变化逐渐扩大至末端，从而影响到批发商、分销商及制造商，而原材料供应商受到的影响将最为明显。加拿大皇家银行财富管理也在近日发表了一份报告中提出的类似问题。报告指出，由于原物料、零件及成品的订单现在都过早下定，导致排队越来越长，形成恶性循环。此外，美国目前没有足够的卡车司机能从港口运送商品至仓库和各商店。跨国性食品公司达能首席财务官 Jurgen Ensen 表示，今年下半年通膨主要是受到运输中断影响，卡车司机短缺可能会使运输成本增加，最终使生产者利润降低或转嫁给消费者承担。随着年底圣诞假期的到来，供应链行业人士也警告，可能会出现商品短缺或是因供不应求所导致的价格飙升。目前 Delta 变体仍在美国蔓延。根据美国儿科学会的数据，过去一周约有13万1000例新的儿童新冠确诊病例，而过去六周就增加了超过110万例儿童病例。美国白宫于10月20日表示，已经采购了足够的疫苗来满足美国所有5至11岁的儿童接种。一旦获得美国药品监管机构的授权，就会向该年龄组的儿童分发一定剂量的辉瑞新冠疫苗。辉瑞公司已经要求联邦监管机构批准一种10微克的两剂儿童疫苗注射剂量方案，该剂量是青少年和成人用量的1/3。相关政府官员表示，辉瑞疫苗的包装将进行更改，以适应专为5至11岁儿童设计的配方和剂量。辉瑞也将提供疫苗小瓶，每个包装为医生办公室和社区卫生团体提供100剂总剂量。卫生提供者可以将疫苗的正常冷藏条件下储存10周，或在超低温下储存6个月。白宫表示，全国超过25000家儿科医生办公室和数万家药房将提供疫苗，以便进行推广。政府官员还表示，白宫正在与儿童医院协会合作，到11月在100多个儿科医院系统建立疫苗接种点。白宫还表示，卫生与公共服务部将开展一项公共教育活动，向父母和儿童监护人提供有关疫苗和 COVID-19 对儿童构成的风险的准确且具有文化敏感性的信息。另外，美国疾病控制及预防中心 CDC 在同一天公布了一项最新的研究，发现12至18岁青少年完整接种辉瑞 BioNTech 疫苗防新冠重症能力可以高达 93%， 其中12至15岁为 91%， 16至18岁为 94%， 差异不大。研究对完整接种的定义是施打第二剂 BNT 疫苗达14天以上且未纳入仅接种一剂的病患。此处研究追踪的464名患者中 72% 至少有一项潜在疾病，例如气喘、肥胖、糖尿病或心血管疾病等。但由于研究样本数太小，无法依不同潜在疾病来评估疫苗的效力。截至目前，美国12至15岁族群完全接种率仅 46%， 16至17岁族群则为 54%。 美国食品及药物管理局 FDA 26日将召开专家会议，扩大讨论 BioNTech 的 EUA 至5至11岁的儿童。日前，一组广州与纽约地铁的对比照在社交媒体上推特上走红，并掀起了另一场中美两国网友的激烈论战。在照片中可以看到，广州地铁看上去十分便利和现代化，而相反的是，纽约地铁则设施陈旧，站台斑驳简陋。这组照片在推特上被迅速的转发和传播，有美国网友提出质疑称，如果我们的政客关心国家，为什么我们没有良好的基础设施？我们是世界上最富有的国家，钱呢？不过也有美国网友认为，好的基础设施并不意味着自由。这组照片在中国网络同样引发了热议，有中国网友评论称，这才说明中国人权高于美国人权。有网友调侃称，中国的领导人关心中国，美国的领导人也关心中国。也有网友指出，不仅是广州，中国的地铁颜值都很高，最落后的火车站都没有这么破旧。根据美国国内评估基础设施现状最权威的机构土木工程学会
ASCE 的一份报告，美国的设施糟糕，在美国有超过 4.5 万座桥梁处于糟糕的状态，有超过 40% 的公路都处于糟糕或一般的状态，有超过 15% 的废水处理系统都已经达到或超过他们的设计容积，有数百个水库每天都在出现故障，因公路状态不佳导致的交通阻塞让通勤族一年的通勤时间平均增加54个小时。当然，各国关于设施糟糕或一般的标准或定义有巨大差别。拜登政府在今年4月公布了一项规模于 2.3 万亿美元的基础设施计划。好了，以上是本期万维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见。